你好，我叫 Durga， 我是23岁，我来自新美兰。我有5个家庭成员，他们是爸爸妈妈、哥哥。我的爸爸是经理，我的妈妈是一名家庭主妇。我是在马六甲继续大学念书的。我在大学念电子工程。我是大学3年级的学生。我的目标是成为一名会计师。我喜欢黑色和白色。我喜欢一家人朋友一起旅行。我的爱好是读书。我喜欢吃夜间饭。谢谢。